哪里？我喝过。都关了没？都关了，你看到吗？他也分不起来，也给这个几个半年发药嘛。我也分不起来。这还不是这有没？你要30，你要30。那挺大的呀，挺大的呀，那。这个10块钱3斤，这个5块5一斤。看到。哎，这排骨几多钱一斤啊？大一回了吧？自然。好，多方面自然。哎，好奇不贵啊，来呀！哎，现在来不排队不到位，直接买啊！哎，大伙子直接上山路。原子带着的。稍微把它动一下，你看掉不掉下来？掉不掉下来？掉不掉下来？哦，不掉下来。那个小哥哥的话是。
欢迎入场。350啊！雪里红啊！5.1是吧？哪个队长玩起啊？队长的别个。好的。你感觉老师要卡一样。来，等着来啊！好，等着又来了啊！小龙虾，6人给你啊，6人给你9块价啊！我也这么高级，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本线只进行所以你们要泡几分钟，然后拿起来了，别放虾子了，这样拿起来，拿2个。来一点，什么？你再来点。来。来，让我把你，这个厨房给它塞一下，过去。